我个人，尤其在今天非常巧合，你们知道3年前的今天发生了一件事情吗？在盐城区。好，对，不知道是正常，因为是我个人的唯历史啊。就我在3年前被迫搬走了，被迫搬离了盐城区我外公的一栋老房子它有80几年的历史。那为什么说是被迫的？但是因为我不是这么情愿的离开这个我从小成长的地方。那时候是因为我外公的后代，他们想要卖掉这个房子，因为那时候高雄的房价非常的高，他把房子当作商品一样在贩售。我就为什么我说我不情愿？一部分是因为我这个从小在这里成长，那我跟盐城区有非常多的情感。所以怎么说呢？小时候在这里跟外公成长一段时间，然后长大了以后，我到外地求学，研究所回到高雄盐城区这里住。那我其实本来是想透过在身体里面的记忆去重新的回忆我在这里长大的情形，可我发现我搬进来这里的时候，已经找不到那样的空间感了，因为整个盐城的城市变化非常剧烈。那我的外公也过世了。那我外婆在那一段时间也因为身体健康因素搬到其他地方给亲戚照顾。那我家前面原本是一片日式宿舍的景观，也在我搬进去的那个礼拜被拆除了。我都在想是我自己带塞，你知道吗？但是我其实就觉得有一个非常强烈的感受，是那种在这个地方的水土不服的一种情感。那我从陈建年的这首歌里面找到了一点点答案。他有一首歌叫做《乡愁》，那他的歌是这样写的，就是乡愁不是在别后分别后才涌起的吗？为何我们现在站在这个地方还有这样的感觉呢？因为他的父亲跟他说，因为这片土地原本是我们的，原本是原住民的。那我自己我听到这首歌其实也是蛮激动的。我开始去思索，到底是谁决定了我们城市的景观是建商，是政府，还是这个城市景观应该要由人民来创造呢？要由人民自己来维护呢？所以我就开始，因为研究所的关系，我是学艺术的，所以就开始去做很多的包含这里社区的调查，然后去做非常多的访谈。那我们再用在线的方式来谈这段历史的故事好，那所以讲到这边，我也想再问大家第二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如何来解读时间跟土地之间的关系？我们如何来解读时间跟土地的关系那他是老农夫的时间跟土地吗？是他辛勤的工作，他从这里得到了一个非常好的收获，或者是小孩子他在社区里面的嬉闹，这段时间这个空间，他家的街头巷尾孕育了他的童年呢？或者是政府的时间跟土地永远指向经济发展这样开发主义式的一个方法呢？所以我们就开始可以思考这件事情如果有一个空间，它可以留住时间，那我们怕不怕它被偷走？如果时间记忆这件事情是重要的，那我们在讲话的过程里面时间不断的在流逝，可是我也有空间可以累积这些时间所产生出来的各种事物的内容那这个空间重不重要？时间重不重要呢？好，那时间就回到了2012年那年的2月17号在市政府的网站上公告了一个拆迁的命令就是广山社区的开辟案，他要把广山社区开辟成停车场，上面还有30几户的人家那他直到3月15号才在社区里面贴了2张公告，那这样的恐慌在社区里面快速的蔓延。那在社区里面的老居民，还有一些关心高雄文史的这些人，他们知道了这些事情以后呢，他们就开始集结来大量的收集这个居民的历史故事跟房子的面貌希望做一些量测，可以跟大家说这里有它保存的重要性跟价值在。好，所以3月17号就是从网络公告的1个月后呢，我们在这里的老屋，它的屋顶屋檐里面发现了一个东西，就像台湾盖房子上梁仪式的一个叫做壁串的东西它上面写的大正9年3月17号，跟我们发现的那一年同一天所以我们觉得那个巧合促使我们一定要去做这件事情，它关系的太多的包含土地正义跟居住正义的一些细微的一个连结所以呢，10天后这个社区发生了一件大事，大家看了照片觉得发生什么事？老屋自燃吗？
是不是？这件事情很有可能在我们中华民国发生啊。那其实是我们集结了在地的居民，还有老居民，还有这些关心这个文化发展市民朋友和大学生，一起来做抗争诉求。我们有一个主张，就是不拆不迁，守护哈马星啊。我们要从这里出发，这里是高雄发展的起源，是高雄现代化进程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关口哦。所以这个地方一定要保持住了哈。好，那给大家看一下，大家一定很好奇，网山社区到底是在哪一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整个街廓的形式，旁边都已经盖满了高楼了哦，当然也没有很高了，大概4、5层楼。它下面还是一个日式时代留下来的一个街廓的造型哦，它的建筑的形式非常多元跟丰富哦。那我想要问一个问题，就是它变成了停车场，它的意义在哪里？把这些人赶走后变成停车场，它的目的在哪里？就是为了提供哈马星它日益渐多的观光游客吗？他或者是觉得他脏乱了，他老旧了，必须要铲除呢？我们铲除了，我们觉得轻松了，可是我们的生命没有办法再附着在土地上面，因为我们跟土地没有连结了，我们对这片家乡是没有认同感的。所以如果我们要更爱自己的高雄，是不是应该更保护我们对这个家乡的历史跟文化呢？好，那所以呢？广山社区我们可以从图片里面看到它的正确位置哦。它在2个捷运站，它在捷运站的2个出口之间。大家知道这里的捷运站叫做什么名字吗？叫做西子湾捷运站哈，因为旁边有铁道故事馆。那其实这个地方不叫西子湾，这个地方叫做哈马星。那我们跟这个公司捷运局反映过以后，他就接受了，所以他就在西子湾捷运站后面一个花号写着哈马星哦。这一直会让我想到中华民国护照后面挂号台湾，到底谁属于谁，谁不属于谁哦？这点是一个很有趣的。那哈马星怎么会有这么奇怪的地名呢？我们知道，我们可以先看到它的一个地理位置哦，它就在盐城区的旁边哦，在中山大学的中间哦，这2者。那可以从1907年日本在这里实施了这个高雄港的一个建设，把海底的这个淤泥填出一个新兴的海土先生地哦。它透过这个都市计划去规划了一个井字形的城市结构，它带来了高雄现代化。这里有非常多的有高雄的第一个自来水的地方，有电力的地方，有新式的小学等等就小学校。好，所以我们除了此之外，可以看到它整个城市的变化，还可以看到有一条长长的线拉过来，那个就是铁路线它就是南北纵贯线，一直拉到高雄港。日本人想要把高雄的物资送到美国、日本所以第一个高雄的火车站其实是在这边的。第一个的高雄，它虽然它有1、2、3代的区分，但是大致上就是在哈马星这个位置。好，那在这个地方呢？我刚刚回到上一张图片，它沿了一个这个火车站，再拉出2条支线，这条支线沿着海边到渡船厂，我们现在坐船去旗津的那个路线，叫做滨海的铁路线。滨海的铁路线在日文的发音就是哈马线，所以在地人就以台语发音叫做哈马星，所以这就是在地地名的由来好，那给大家看几张这里城市发展的规模你看整个火车站前面有很多的建筑开始在盖，后面左上角的地方就是铁道故事馆后面的公园那个铁道还是一个汪洋折果。那没有短短的几年时间整个城市的格局变得非常完整的它包含路树。那广山社区就是在这个地方，它是旧高雄港站前的一个商业街廓，它可以说是哈马星非常重要的一个入口跟玄关，它的重要性在这里。那它也保留了罕见的日式的街廓的形式那我们可以从1932年的这个大高雄职业明细稿里面看到，整个哈马星的商业发展已经非常的成熟了。那这里有一点也非常重要的，就是在台湾很多的古迹保存，它通常都是单点的官方建筑像台北宾馆、像这个总统府，或者是整片式的像眷村这样子可是只有这边，我们可以说台湾只有少数地方是透过居民自己有机形成的一个商业结构，它的各种建筑的类型是因为它的商业用途而产生的所以待会有几张照片给大家看一下那可是不幸的，刚刚知道整个盐城区或者哈马星的发展非常的蓬勃，那当然也是作为高雄的首善之地。所以在1945年的时候，美国人轰炸台湾、轰炸高雄，
大家还会以为是日本人轰炸台湾吗？应该没有吧？那所以在那时候摧毁了大量的建筑物哦，可是有一些建筑保存下来了，就像包含这个打狗第一个小学校，是第一所以日本人为主的小学哦，看它的造型很美，可是，在战后被改建成这个样子。那这个建筑物内容还填充了海沙屋，所以它还没到使用年限就必须拆除重建了。那或者是高雄第一条金融街，上面有非常多的银行，有台湾银行、三和银行、彰化银行、邮局，甚至是工商银行等等的哦，它现在变成这个样子。那还有第一个这个比较新式完整的邮局哦，我们看到它的建筑非常漂亮，它的街道非常的宽敞，它的行人步道非常的健全哦，很适合行走在街道上面，甚至还有植栽还有日本人对于南国想象的椰子树。那我们看一下它现在变什么样子哦。可以看到，它其实是非常不利于人行在走路的，所以我们要思考我们的城市为什么会发展成这样的面貌。那少数的私人住宅留存下来，像这个高雄以前的市役所、市政府警察署，现在被包围在这个房子里面了所以呢，我们说广山社区刚刚说它的这个范围，它的房子，它有这个料亭是高级餐厅，有一级服务的高级餐厅，还有九种木商行它的办公室还有123，还有这个什么明治之国株式会社，大家知道明治之国株式会社嘛？因为台湾有糖业等等的，所以都集结在这里。这是另外一个艺术家他画的一些图我们给大家看一下。你看它有这个仓库，所以就是用木头建的。刚刚它的中间那个白房子就是办公室，所以它的建材就非常不一样。后面就是这个123料亭或者是像2间旅馆，一个在火车站旁边，还有运输组合。那后面还有一个比波还要久的红砖仓库等等好，那从这张图可以看到它的整个间破的这个分布其实是更完整那我们就延续了这个调查，我们做了整个哈马星的100年历图。刚刚有提到一个问题是时间跟土地的关系，大家都说高雄是一个年轻的城市，一个没有文化的城市。那我们应该要怎么样去找回自己的文化呢？我们从这些老的建筑里面去收集。大家可以看到右下角中间有一群街廓，它的分布会比较密集，就是我们的广山社区当这边变成了停车场。整个哈马星还有什么对不对？好，那我们就要想说，什么是善意的危险？都市更新它确实是一个手段它可以改变一些比较老旧的一个建筑，可它同时也是一体两面的，它常常会影响到在地的居住起来跟这些文化保存的一些冲突好，那我们在那时候就提出一个口号，说这些建筑物它躲过了美军的战火，那是不是逃不过市政府的怪手呢？我们要刚刚说，大家对高雄的印象就是我们的花妈啦，她就外国做文化考察，她今天是开着这个沙士怪手车进来我们的哈马星吗？高雄这块这个发源地吗？我们做了抵抗行动剧，好像这样子好，我们就放了狼烟，就像美军的战火，就像是呼救的这个什么烟硝，然后集结了在地的居民、跟学生还有市民一起上演一个行动剧，希望争取我们保存的诉求。那花妈确实也是听到了，她在后几天口头的承诺，暂缓拆迁。所以这个危机一直没有解除这个要拆迁的危机一直没有解除。OK， 那我们希望延续这样的能量，我们集结了当时关心这个议题的这些众多的朋友，包含在地的居民，成为我们的理事长。那我们里面有包含设计师、艺术家、建筑师，然后文字工作者、环境运动工作者等等的，我们一群人就成立了打狗文史在新会社。打狗是高雄的老地名，是原住民的族语。那这个打狗文字是汉字，那中间这个像宝锤的图案，就是日本时代高雄市的市徽。我们用一个文化的文把它圈起来，像是保护它，也像是一个舵手，想要带领高雄文化的发展。所以高雄人持续的关注。OK。所以我们在这里面做了非常多的事情，就是无非是希望大家可以开始对自己的土地有更多的认识跟了解同时我们也希望可以达到一种赋权的功能，就是培力的功能，让每一个人都可以来发现、来找到
到自己身边建筑物的重要性啊。所以我们就做了一个环境的整理，比如说我们脏乱，我们一起找居民、找乡民一起整理，然后我们找居民来座谈，找居民来做街道的巡礼。这里甚至成为高雄市很多的中小学这个乡土教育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节点。那原来老街的保护，还有是跟居民还有土地记忆非常相关的，我们收集了居民的老照片，把它大幅输出在整个这个社区的墙面，希望大家来看这些老照片，也无形中走完了整个老社区哦。更认识了这片的土地。那我们同时也邀请居民在他们的房子前面去拍照，甚至把他们的老照片做一个对比啊。所以房子它不是一个可以任意买卖的商品，而是一个情感的依归，是一个家的联系哦，是有安全感的哦。OK， 那原来老街我们还办了非常多的讲座、市集跟影展哦。所以无非都是要做这样的事情，跟大家说，你过来认识你的土地。我们的地产艺术节是要用最亲近土地的方式来做这样的呈现。那办影展，然后还有跟周边的一些饭店或大学一起合作出版这个刊物。那元老街的文化也可以通过社区的票选改造，入口景观的立面等等。那甚至这些老故事的文本也被这个大学生作为这个创作的一个开端哦，作为一个社区剧场的请回哈马星，它是一个环境剧场。那他边演戏就边随着这个演员的角色移动到社区的空间里面，那他也把这套剧本带到周边的小学去巡回展演，让自己更认识自己的乡土。原来老街活化，除了刚刚软体的这个活动以外，我们也透过一些老的构建的这些材料来做一个质地营造的一个工作。所以我们邀请了居民跟我们一起参与，我们做社区的厕所，做社区的遮雨棚等等的。那此外呢，我们也办了木工班，从小的木作到大型的木作，就是希望大家可以把这样的能力找回来，就是希望大家可以认识传统的一些木工构法，还有竹编夹泥墙的一些技能啊。我们培育的这些学员，有一部分也成为我们后续木工班持续开课的讲师哦。那这些讲师过去在刚开始，我们持续的也邀请很多在台湾做修复、古迹修复的一些师傅来一起同行的指导跟协作。好，你看，这是我们那时候把旁边一个空间整理出来的一个环境哦。那整个老街活化还可以做地图，让自己更了解自己家乡的一种这个地理分布。那还有出书，我们出版几本书。包含木工班这个书本。那我们会社成员也是高雄在地社区的社群团体里面出版量最高的哦。不过说到这里，真的要感谢高雄市政府，因为这样有他们的支持，我们才有这些书的出版。最重要有高雄市政府的差遣，才有这样的一群人凝聚在一起，关心高雄啊。所以要谢谢高雄市政府。好，那就包含这几张地图。那说到这里，其实就像我们的地图一样，我们希望更多人可以投入我们的工作。那政府这样做，政府做大片的土地的开发，让我们人民可以从社区里面由下而上的推动。所以再给大家看几张照片，我们一起把旁边的空间运作起来。那从哈马星这里出发，我们再向外延展出去。那所以我们是招募了这个城市考古的工作坊，希望大家从这里可以学习到一些能力，把他们带回自己的社区，把这样的能力带回到自己的生活环境，去了解、去认识，甚至去举报这个自己生活周边的这些古迹保存的议题去发现、去收集资料。那甚至我们也成立了这个社会企业，我们的过去的一些我们现在的一些成员，在爱河的沿岸那边有一些老屋，他们透过自己的力量把它修复起来。那每周我们也办了像跟传统工艺有关的讲座，大家还可以去关注一下。那原来土地跟时间它不是这么简单，它是跟文化非常紧扣的。所以它关系着土地的争议、居住的争议、文化的争议。所以如果我们在最近高雄市的街头或高雄市的社区看到很多人绑了白布条，我们是否愿意有耐心停下来了解这样的议题呢？它是不是它的诉求、它的拆迁到底是有什么样的正当性？把它当作是自己的责任。就像我们在去年一起合作的，跟高雄市的市民一起守护了整个我提到故事馆后面的那一块大公园，因为它要被台铁拿去盖百货公司了。它要被盖，那我们守护下来了。OK， 好，所以如果这是每一个市民都有的责任。
任。那如果我们知道历史其实在城市里面，如果我们知道文化是在土地里面从土地里面长出来的，那么我们要一个虚胖发展的城市呢，还是要一个收藏冷冰冰的物件的博物馆？这是我们想要的吗？我们要把所有东西拆除，收到博物馆里面郑重的介绍它，还是它就生活在我们周围呢？所以如果大家觉得不是，那我们一起找了我们被偷走的风景。谢谢大家。